四点半，三号厅《闪灵》，你几点到？你还来吗？他这胆子看《闪灵》。 还让不让人看电能了？都坐下啊！ 怎么不接电话呀？不好意思，请让一下。不好意思、啊，请让一下。哎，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 十一，你先放开我！你抱抱抱太紧了。你没事了？我没事儿啊。不是，你怎么在这儿呀、啊？总要跟我说你犯病了。我没有犯病啊。那刚才的恐怖电影没吓到你吗？啊！我刚才一进去就感觉那个气氛特别的不对，所以我立刻就蒙上了我的眼睛，就差那么一点点，吓死！ 没事就好。好的<帅>，那，走吧，我送你回家。 怎么了？还在为刚才的电影不开心啊？哎，没有。我就是在思考一个问题：如果你喜欢的人不喜欢你，你该怎么办？那就放弃吧。<noise> 与其追逐一个不爱自己的人，不如选择一个爱自己的人。 会更幸福。时候不早了，进去吧。嗯，今天谢谢你啊，走啦。方言，以后如果想看电影，可以一起啊。 你回来了呀？这是给我留的吗？点多了。哦。 你今天工作挺忙的啊，电影院，我忘了啊，没关系，我跟你说那个电影特别的好看，那个妻子特别爱她的丈夫，你觉得她值得被爱吗？那你觉得什么样的人值得被爱？我就是好奇，呃、石总的恋爱观。 很简单，我的生活只有电影，感情这种东西对我来说，浪费时间和精力。那个，我想跟你说，我们约定的时间快到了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能能不能？房子我帮你找，地址问郝云俊。 不是想说这个呀，说什么约定到期的事儿。本来是想留下的，现在只能搬走了。